吃饭，辣椒，小黄瓜，独立包装霉豆腐，这是香辣口味的。哇，老坛发酵，醇香细腻，就是那种入口即化的感觉，特别软。姐妹们，这个霉豆腐的话，一盒6个啊，它是纯手工自制啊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。收到货直接放冰箱冷藏。这个一盒是6个，你们能吃辣啊，拍香辣；能吃麻拍麻辣。香辣、麻辣属于中辣，麻辣重口味一些，它们都是软的，只是说香辣比麻辣还要软。重口味就拍麻辣，喜欢吃特别软你就拍香辣就行了啊，好吃下饭。平时下周啊，拌个热米饭都可以。像这种独立包装的，随身携带，上班也方便啊，随身携带。旅游的都可以。爷们儿这个普通话一言难尽。喜欢吃的爷们儿把链接挂视频下方看一下。这个都是老坛发酵，香辣6个月，麻辣3个月。